欢迎收看《台湾最前线》，我是许荣江。蓝白通过国会扩权法案后，又要强推2兆的花东交通3法，引发民众罢免声浪。尽管傅昆萁说党内有共识才会推动，但傅昆萁还有张启凯2位蓝白立委今天说，就比照台湾高铁的 BOT 案啊，政府零出资，痛批民进党讲的2兆钱坑就是诈骗。但是高铁财务曾经一度破产呢，政府不得不帮忙融资，最后几乎等于是接收变成公营，怎么会政府零出资呢？那绿营立委就炮轰政府零出资这种说法，不是外行无知，就是邪恶欺骗。国民党还想修财化法、修党产条例为救国团解套，企图把国家搞得一团乱。那现在罢免声浪有多高呢？哪一位蓝委的仇恨值最高？蓝白要继续强推争议法案，那正在被联署罢免的基隆市长谢国良首当其冲。昨天基隆发生山崩，谢国良第一时间似乎没有想到现场，反而是民进党团强力要求才去，拆梁行动就批评这位市长令人失望，而且基隆昨天无预警的山崩，画面实在惊悚。那傅昆萁还要无视环评，打通中央山脉吗？另一方面，让台湾人看到未来希望的就是台北国际电脑展，全球科技大厂执行长纷纷来到台湾，其中辉达黄仁勋最推崇台湾，一句这个台湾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国家，让小粉红气炸扬言抵制。但是中国官方到目前为止都没有声音呢。不过台湾呢，有一群人很奇怪。肉搜黄仁勋的身份证字号，说他不是台南人。还有人说黄仁勋怎么没跟赖总统见面呢？是因为不想卷入纷争。这些人一定要酸葡萄见缝插针吗？最近局势发展，今天节目中都有深入的分析。先叫来宾，首先是桃园市议员于北辰将军，中江好，大家好。好，再是立法院荣誉顾问陈柏惟，哎呦 ，Thank you。好，政治评论汪建民，大家好。好，还有政治学教授范世平，中江好，大家好。好，再是资深媒体人王瑞德，中江好，大家好。好，也是资深媒体人陈敏凤，大家好。好，傅昆萁扬言要在7月16号会期结束前呢，花东交通3法要完成3读。不过呢，现在国民党多位立委认为这些法案内容没有经过详细的讨论嘛，那其中资深蓝委赖士葆他就说喽，应该要召开专家会议，再回过头来讨论然后他的建议呢，就得到不少委员的认可。那傅昆萁呢，这时候就说了，党内会有共识，我们才会推动。真的吗？来先请教这个瑞德哥，怎么看傅昆萁会知难而退吗？还是说这些其他的蓝委有察觉到社会氛围出现什么样的变化吗？请问傅昆萁讲的话有信用吗？傅昆萁讲的话有信用吗？那么为什么这样讲呢？那么之前这个所谓的钱坑法案2兆多的这个预算的这个交通3法，不是说其中有一个国道6号暂时不提了嘛，对不对？这次不是要提吗？傅昆萁不是在花莲不是一样对花莲的乡亲讲吗？7月16号以前一定要通过这3个法吗？对，请问他在讲这句话的时候，有跟所有国民党的另外那50位的这个等于说立法委员，还有2位无党籍的立法委员，还有民众党的8位立法委员，全部沟通过吗？我相信没有嘛，蓝委自己都说没有沟通，他一个人说了算嘛。那么赖士葆呢是资深的蓝委，然后呢这次本来也刚傅昆萁要抢这个一起这个争夺这个所谓的总召嘛，后来呢傅昆萁我想他赖士葆也知道，那么大势所趋跟大局为重了所以后来就退让了。但是我相信他也看不过去嘛，你有傅昆萁你继续你不落去，对我跟你讲了，讲坦白的啦。国会扩权黑箱法案过了以后也没用，因为很简单，你就是扩权黑箱，所以你到时候大法官会议释宪一样是违宪的。我用坦白的，过去2004年的时候，319调查那个相关319的这个相关的这个组织条例过去也是违宪嘛，3个月大法官就这个直接做出违宪的这个扩权的这个相关的这个通过就无效了嘛，对嘛？所以你这次是那时候的10倍以上，你扩权是10倍以上嘛，更不要讲。好，可问题来了，台湾1年也不过区2兆多的预算，你花莲就你为了你傅昆萁自己花莲王要照顾你花莲的乡亲，就2兆多全部都给你们。那柯文哲更可笑柯文哲更可笑，民众党的立委更可笑到无以复加，不用出钱对 ，BOT 谁敢有这么好的代志？我都听了什么主权基金所以钱从天上掉下来。主权基金，你以为人家拿钱去砸向你？是做善事吗？当然不是嘛，他要付出相关的代价嘛。你看中国的一带一路，多少人付出我国家付出这个惨痛的代价嘛。对，那我问你嘛，
单单一个西部高铁经营都可以经营这样啊！不要说西部高铁了，你单单一个台北捷运就好了。台北捷运的运量这么大，对不对哈？经营的都非常的辛苦了，更何况是人数非常少。好，那么你说要不要花莲人给他一条这个安全回家路？我赞成啊。所以应该要如何去那么策划，让它有一个更安全？比如说现在的苏花改比之前的苏花公路，我有之前常去花莲啊，所以我知道那种下雨落石就下来的那种感受啊。所以呢，那么现在的苏花改既然已比之前的这个苏花公路更好，那你要用什么样的情况之下，在不严重影响环境评估的情况之下，还有在安全的这次地震啊，规模7.几的地震就造成这么大的伤害嘛？所以呢，你应该要给中央政府呢，应该跟地方政府合作，让这个苏花改更加完善，这个我赞成。好，开它的廊道，这个我赞成。但问题是不是你要怎样就怎样啊？我告诉你，如果是这样的话呢，大家都站在本位主义，大家都只为了自己，对吧？哈啊，我的插把郎。那柯文哲他们不是说那个什么如果是特别预算就不要吗？然后后来傅崐萁他们不是说柯文哲艺术刚编列一般预算嘛？花莲县一般预算一年也不过280亿啊，是整个花莲的所有280亿，是包括公务人员的薪水什么都加落去嘛。啊，我问你嘛，那你100年花莲预算都不要花，全部花在这个地方，你愿意吗？你当然不愿意嘛，不可能的代志嘛。好，花莲关连人口数是316544个人，每平方公里住这个68.39人，我家己人，我嘛要为民请命啊。如果大家都这样子自私，如果大家都这样想到自己人，你31万人而已，我嘉义有482604人，我每平方公里253.52人，我要求1000亿就好，合理呀、啊。对，你花莲王，你傅崐萁要2兆多，对，我嘉义比你人多，比你人多17万，人给你17万呐，都是安尼啦，那我也要1000亿嘛，合理吧？是，我嘉义也穷啊，对，嘉义、云林很多地方都还很穷啊。对不对？凭什么独耗你花莲嘛？更何况在财政跟事实上的技术跟环保都不可行。可是你一定要这样做，那我们就试试看。因为很简单，立委本来就不能增加预算，立委只能通过或删减预算，连建议案都是违宪的。这个在宪法里面大法官的会议就解释了嘛。可是你傅崐萁，那我问你，傅崐萁不懂吗？他当然懂，他又不是笨蛋。那他请问他为什么要故意推这3个？很简单，推出来强度关山过了。他就说是民进党的政府不愿意执行。我对也可以花莲的乡亲，我为了让花莲有一个这个安全回家路，是民进党给他懂啊，这个样子嘛。我更嗅到了，请问一下，他们夫妻轮流当花莲县长，接着做两改8年，现在做2改8年。2026年他太太也任期又到了耶。请问下一届的花莲县长不会吧？应该不会在两边这边夫妻轮替，应该不会又是傅崐萁要选吧？应该不会吧？是我们看到这个傅崐萁到底在盘算些什么？只是说现在这个看起来2兆的这个花东交通3法是完全的不合理嘛？那只是说现在蓝委是不是也察觉到这个社会氛围，不愿意再跟上傅崐萁的这一班失速列车呢？不会怎么样看？因为连赖斯宝都说应该召开专家会议再来讨论了。那显然完全没有经过专家的评估嘛。那再来，今天国民党团的这个立委，他们也认为啊，法案已经被贴上前坑标签，已经黑掉了。所以呢，整个的社会氛围，蓝委也察觉到了吗？一般来讲，我们讨论交通建设啊，应该要有几个派系，这个算是流派啊。比如说，你是要以人好移动为主，是车好移动为主，那是私人载具多，大众运输多。那我刚刚讲的这一些，它就是交通建设的讨论过程。可是傅崐萁的情况是，他没有要跟你讨论啊，他要一个贯穿从台中去花莲的公路，然后他要一个高铁从宜兰到屏东。那做这一些事情，它的过程其实根本没有任何的专家依据跟资讯嘛，所以你就会觉得说啊，他为什么要这样做？我后来去问了一些这个花莲的朋友。他说啊，因为相对剥夺感很重，他们也都知道。我跟你讲，花莲人也知道傅崐萁在划给，但是他就是觉得如果没有人喊的话，根本就不会打折给你。就是说我先划100里，我80我嘛好，100里我30我嘛好，啊，但没人划的，没人好我。他们的预设心态是这样子，所以喊价很高，到时候能拿多少算多少。然后再来是看到傅崐萁，要酒有酒，要礼盒有礼盒，要钱有钱，要房子有房子，那傅崐萁一定很会要。所以花莲人对傅崐萁的期待是这样。我跟大家讲啦，其实如果是问我
花莲的交通，因为往北的时候是苏花公路，它有一定的危险，然后往南的时候速限70，然后红绿灯车速照相一大堆，一样的长度在西部可以跑的距离，时间可以跑的距离跟东部来跑就差几十倍。那现在怎么办？如果花莲人的交通需求你要满足的话，作为一个首长或民意代表，你应该要做的事情是现有的交通改善以及票价补助嘛，好，对不对？你不要花莲去做到高雄，花莲做到台中、台北，贵得要死，跟西边一样。那这样子自然花莲人就没有诱因啊。你自己也讲，我们这里靠观光，自己也讲，我们这里是比较乡。可是傅昆萁没有像你这么的合理的去评估嘛，他没有在想这些的。我现在在讲的意思就是这样子，就是说你可以好好的讨论。傅昆萁完全跳过这个步骤，你就像国会改革的时候，傅昆萁他没有在跟你讨论逐条的内容，都是吴宗宪硬推，黄国昌能通过，他只有负责干嘛？生气、拍桌子、摔手机。部长你说的我骂民进党，他就一直在做这些事情，他没有讨论的能力跟内容嘛。所以最后你会发现，花莲人对傅昆萁期待了这么久，然后傅昆萁只会在电视上作秀。他做了多久了？也有国民党全面执政吧。也有民进党全面执政吧，对，扣掉他自己在这个出国深造的那一段日子里，他几乎都一直是花莲，不是县市首长就民意代表吧，对，为什么做不到？就是他们傅昆萁都用片面的资讯在欺瞒花莲人，什么意思？专家有没有跟你讲过这个不能盖？有没有跟你讲过苏花高、苏花改、苏花什么？那现在这样，他们党内包括赖士葆，包括韩国瑜也说，要暂缓争议法案啊，现在都打脸傅昆萁啊，会让傅昆萁嘛骑虎难下吗？我在这边要先鼓励花莲人你去看一下前瞻计划的网站，去看一下，因为前瞻计划当年是不是争议法案？是嘛？因为严宽长在那边丢面粉嘛，有人那边丢水球嘛，对。但是我先拜托花莲乡亲，你看一下前瞻计划，但不是好像民进党执政，那傅昆萁每次跑他就跟你讲，民进党都不做事，你就真的以为不做事了。所以我们先了解这个状况。国民党在做的时候，傅昆萁画龟包，没有人要理他。民进党在全面执政的时候，傅昆萁要的至少给了一部分。那现在傅昆萁狮子大开口要的这些东西，已经是生命安全，已经是这个科技做不做得到工程科技的问题，是预算排挤的问题。要2兆，2兆就一年中央政府总政府预算了。如果2兆都拿去盖的话，公务人员也不用领薪水了。然后其他的工程也都不用做了，然后所有的什么医疗保健、交通卫生全部都停摆，这合理吗？不合理嘛。所以我们理性的来讨论这件事情。为什么韩国瑜说这是争议法案？因为韩国瑜自己在敲那个锤子，他最知道嘛。我跟你讲，像我跟韩国瑜都是什么，你知道吗？叫做死过的人上过天堂。就是我们已经从政治场域离开。然后看看政治场域的吵吵闹闹，然后当我们又回到这个地方来，我没有回啦，我在这边做评论啦。韩国瑜再回到那个位置，真的是失而复得，让人更加珍惜。所以他在敲那个锤子的时候，他会有那个调几条大调啊。最近他精疲力竭啦。对啦，但因为这个冲突的场面，他看到国会改革，我一辈子追随的国民党怎么长这个样子？他看到傅昆萁的法案，他想说。怎么我跟这种人是同事？所以韩国瑜一定也很痛苦嘛。你看他国会扩权法案结束之后，就宴请国民党立委，然后再派谢依凤出去放消息说，我觉得那个法案可以审得更好，再进来谈。所以他自己也出来讲说，争议法案要暂缓。其实就是因为国民党8年太久了，太久没有这些提案做花拳绣腿的时间，所以这一次一口气什么妖魔鬼怪都跑出来。好，博伟所说的这些内容啊，你如果去对照前瞻计划，你就会知道。绿营是在真的是要建设花莲，但是傅昆萁没有在想这些，他就像是一个障眼法我就推出了2兆的花东3法，就硬要这个要强行通过，让花莲县民觉得好像都只有傅昆萁在帮他们争取交通建设，但事实上是这样子吗？那因为今天呢，傅昆萁呢显然被党内给打脸了，但是呢他还是出来跟面对记者就说他们就是要比照台湾高铁 BOT 了那 BOT 呢就是政府零出资而且痛批呢从头到尾民进党讲的2兆钱坑就是诈骗那这个既然傅昆萁都被他们党内打脸了，然后呢，民众党竟然还有人跟进呢，张启凯今天也出来说不用出钱可以 BOT 然后也跟着这个傅昆萁的说法是一样，就是说民进党是在诈骗。请教杰明哥，真的是到底是谁在诈骗？高铁真的是让政府零出资吗？我先笑一下，我记得那时候那个
之前的这个前总统马英九还说高铁是要烂铁嘛那为什么说烂铁呢？因为他跟银行借了一堆钱。事实上，在2004年的时候，高铁那时候已经盖不下去了，因为钱已经用完了，快破产了，已经要破产了。对，那时候呢，政府就立刻拿了一些基金包括我们说的这航太基金之类的，还跟银行借了很多钱，赶快来救啊！对，才能把高铁才能盖好这是第一点。那请问一下，现在高铁是 BOT 还是政府的？现在高铁是政府的，因为后来这个因为债务太高了，所以为了降低它的整个就是我们说的就是一些钱的应用，所以呢政府出资把 BOT 给买下来，所以现在高铁是政府的，已经不是这个民间的，政府是出面等于出来收烂摊子啦。所以我不认为张启凯不知道这个事情，他以前是政论节目主持，是啊，怎么不知道嘛？那至于这个傅昆萁，我这样装睡的叫不起啦，所以他觉得民众这么好骗吗？这就重点。说政府零出资，他真的以为花莲的民众好骗，但是他没想到全台湾人都因为这件事情，可能要罢免很多的国民党立委。我今天给个画面当然赖士葆要站出来说这个要保持观望啊，不能做啊。为什么？来看到画面，来这个人是谁？赖士葆，有没有看到？当时说这8800万叫做钱坑法案，当时说钱坑法案的人大家都不见了那只剩赖士葆。好了。我们凭良心讲话好不好？我这边就有个资料给大家看。这前瞻计划里面做了多少钱，多少事情，包括水环境的建设，让台湾尽量不要干旱；城乡建设，你知道这个中南部现在很多的捷运不要说中南部啦，现在新北市走的这个3英万华的这个拓宽线，这个捷运就是前瞻计划出的。现在在新北市至少盖了5个停车场，前瞻计划出的。现在新北市的学校之所以有冷气机，前瞻计划出的。你看做这么多事情，一起的预算，一年的预算不过是2300亿，你2300亿可以做这么多事情，而且是嘉惠全台湾从基隆头到屏东尾、花莲、台东、澎湖都受惠的你只光一个。这个永远盖不起来的3个计划，我说永远盖不起来，这合理吗？你不要忘记了，雪隧打多久？对，来看一下，这一定要讲一下。当时为了雪隧，对不对？规划6年完工，实际花了15年才完工，而且中间差一点还做不下去，因为雪隧怎么挖？真的一堆水，好像整个非常高，好像整个粉碎水库的水都在雪隧，还记不记得？对，一直涌水嘛。对嘛，那时候阿扁就立刻派这个水牛伯游锡堃去处理这个我们说雪隧。其实水隧在国民党时代是差点做不下去了，因为挖不了啊，所以称之为全球10大奇迹工程。对，一个雪隧15年，现在要打穿中央山脉。那难度更高，你要1500公尺的高山，然后在里面挖出一个类似雪隧，而且长度无限长的，工程上根本就完成不了。我觉得民众不是笨蛋，这个消息也是这一次青鸟行动里面很多年轻人出来喊的。那当然，你现在这个超级钱坑，而且这钱坑你知道。钱坑至少他说的钱坑，但至少我们都看到有实质上的建设嘛，这事实啊。对，从屏东到基隆都有啊。对，可是这个钱坑可能砸下去之后还收不到结果。我问大家一个问题现在花莲不是能不能盖得成不知道。对，花莲对难呐。太难了！我讲你要在那个中央山脉打出一个类似雪隧的那个道路，上面的石头有多这第一点。第二点，你要盖高速铁路，高速铁路时速多少？240公里到300公里，万一发生地震的时候，你来不及刹车，或者你这个高速铁路正好就在那个中央山脉的下面的时候，人是跑不出来的，对，所以到时候你盖下去，谁敢做啊？而且。花莲地震又多，是这些问题都是很现实，而且现在这个议题为什么被大家关注？如果今天花莲没有这一连串地震，也许大家会想想，好啦，努力一下。这地震震成这个样子，对，大家想一句话说。我每次坐高铁，如果假设真的盖得成，我认为是盖不成啊。假设真的盖得成，你真的到花莲，每个人上那个高速铁路的时候，都麻烦你先买一个那个意外险，因为你真的不知道发生什么事情的时候，你就葬身在中央山脉。对，说的是安全回家路，结果是坑害人民的百姓的这个生命。你觉得傅昆萁说的话，人民可以接受吗？对，一个雪隧要挖15年，所以这个完全是无法去预知的，这个工程难度极高的。但是傅昆萁就是要强推啊，于将军怎么看？
看，因为这个王定宇就说了，蓝白阵营讲这3个案子不用钱，可以采 POE 模式，这种手法不是外行无知，就是邪恶欺骗嘛。当年8800亿的前专预算哦，刚开始大家都在骂，哎呀，这钱坑啊。等到通过以后，哪个县市不抢？都来争取，每个县市都认为说我们需要轨道建设，我们也要，桃园也有争取到啊，对不对？还争取到之后还说没有，那为什么双北拿这么多？为什么桃园是民进党执政，反而还拿这么少？郑文灿当时还被骂，对不对？说你是民进党执政，你应该拿多一点，没有，那是按照各县市报的计划跟需求，全国都有8800亿，only 花莲2兆，对，吓死我说这是不是有一点失衡？对，那国民党除了傅昆萁之外，还有51个立法委员呢。我必须要讲，就是说，今天国民党这样子的逆风而行，只会遭到中产阶级、中间选民、年轻世代的更大的反扑，而这个反扑即将最倒霉的人就是基隆市市长谢国良，他可能会一直往这场大家的不满诉诸在罢免上，谢国良被罢免的可能性越来越高。